湾事故发生于111年2月14日3时38分许，地点在台中市北区崇德路一段与俊化北路口。一车自小客车驾驶沿崇德路行驶，左转俊化北路时，与二车普通重型机车沿崇德路往太原路方向行驶时，二车于路口见一车左转弯，先行滑倒后，再与一车发生碰撞，致二车驾驶人头部等处受伤，送医宣告不治。自小客车驾驶人经警方酒气，经警方酒测无酒精反应，本案已调阅相关监视器厘清案发过程。